为什么要翘小拇指？可爱吧？好，现在没什么了。这没有啊，这很好吃哎。戴假发啊，戴假发的鱼啊，戴假发的鱼。欢迎收看平平钓鱼去。今天来到了美燕山渔港这边，然后美燕山渔港外面的话就是一个废弃的九孔池，然后听说上礼拜有人在这边臭肚大摇哦，所以呢，我今天赶快抽空时间，赶快过来这边钓钓看。今天的天气非常的舒服，微热又微凉，气温真的非常刚好。继续看下去，今天会钓到什么渔获呢？今天使用激活，然后一样是鲫鱼素必备的。这个口味的话是南极虾，然后今天呢，我的饵料我一样都是用乃丽虾。我今天的目标鱼呢是臭肚，所以我准备了超级可爱的臭肚夹，臭肚的夹子。钓这一块外面的浪超级大的哦，然后我们钓这一个九孔池的转角，这边是航道这边。今天呢，我一样使用竞技这支钓竿，然后今天的浮标呢，我一样用短千仔，然后是小黑的浮标，一样非常好看的粉色渐层，然后这个的那个这个的短签是2000，所以一样，这个的话我一样配2000的转环签，然后下面的话长线跟短线一样是我最喜欢的。1旬跟半旬这个长，这样子的话其实刚刚好，1旬跟半旬。然后钩子的话，臭肚专用的小树钩，粉红色的钩子，非常好用哦，这种钓臭肚超级好用的。还蛮准的哎，你真是灌篮高手哎！不要刀，让它放出去。臭臭，拼美桥啊！超大只的耶，大臭臭。会吧？我要靠那边。应该是外面浪大，所以它会欧北去吧。靠！妈呀，新手运爆棚哎，而且还吃海菜的鱼哎。被绑架了。
有办法提吗？哦，黑打仔啦，好吃啊！杆子小心呢。吃菜的鱼，这应该没毒吧？这没有啦，这很好吃哎。戴假发啦，戴假发的鱼啊，戴假发的鱼。哦，好可爱的鱼，它好可爱哦。嗯，像那个天线宝宝。还有天线宝宝啊，黑的天线宝宝啊。是啊，那个剥皮鱼不是另外一种，不是才叫天线宝宝？这也是，它有天线啊。它是表粗。它是脸粗，所以它鱼不太会跑啊。哎，我直接浮标下去。哦，小鱼。这算大吗？这个屁的，这是可以吃的吧？哎，真的乐极生悲。小鱼，后壳，后壳很大哎，超大的啦，后壳阿公哎，真的啦，这后壳真的很大只啊。竿头，竿头。雀鲷一枚，雀鲷一枚。为什么要翘小拇指？可爱吧？好，好棒。我就给它开下去啊！写我名字的鱼哎！拉好了，没有撞到吗？小心哦！手小心啊！捏住它背领就好啦，它不会动了嘛？对啊，肚子捏住它就不会动了。吃2钩。啊！他妈饿死鬼投胎哦！这么多菜不吃，吃你的饵。所以他刚刚早就吃了，他刚刚早就吃，只是该死！我太晚打了。他命怎么那么贱？哪有啊？他表示他是平平。来看看今天的渔获啊！哎，有钓到2只雀鲷，然后臭臭的话，我觉得这边的臭臭很大只呢。还有刚刚他说那个什么阿达什么东西啊？黑打仔。黑打仔。几只臭臭？5只臭臭，1、2、3、4、5，然后2只雀鲷跟黑打仔。哟，跳着，那个真的钓友说这里，应该说上礼拜的时候这边有咬，真的有咬，可是也是闪。我后来钓的话是钓这一块，这块的话水比较深，然后这边是有点是航道的概念，水比较深，我觉得海草比较少，要加上可能今天风浪很大，外面啊风浪很大，把海草整个都打进来，所以你看上面都满满的海草在飞，很容易那个浮标还有那个浮标还有子线钩子啊都会沾到海草，所以钓鱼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不然很容易卡到满满的哦。浪超级大的，来这边钓鱼切记一定要注意，穿着救生衣还有钉鞋都是要准备好的。来回程啦，今天的钓况我觉得还不错哦。
然后今天一样闪钓3个小时。今天这边的钓场呢，我刚刚一开始是1巡跟半巡嘛，后来我发觉到，场子的地方的话，水深有点浅，一定要调到最浅。然后后来我的直线呢有再改浅一点，因为很容易下面有海草会卡住，加上我觉得今天外面有变天，风浪比较大，所以可能鱼有被带进来的关系，所以今天渔港是有渔获的，赶快来钓鱼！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哦。杀错度喽！来看戴哥杀错度，杀错度，这么厉害，钓这么大。哦，对啊。这多少钓的？伫迄个美岩抓美燕山，哎呀，嗯。那是这边拄啊好，咖啡厅遐还是？无迄个鱼港。鱼港遐迄个。哎。很厉害嘞。哦，运气啦，拄到啦。啊。庆记拍你大财坑啊，都拄到安尼啊。我钓较侪只咧，庆记拍。对啊，啊就规口罩拢。你把它用破了。规口罩都拄到，拢死了了啊。敢若遐你钓呢？哎呦，今天没人啊。无人钓啊。今天没人钓。对啊。这个很大嘞。嗯啊。很大只啊。对啊。我拄了规口罩啊。你用啥鱼钓？啊，用个来力虾。你惊啥啦？我插一个。我插我是唔惊啦。无要紧。啊，不过你划顶啊，共插到歹势啊，所以拢爱徛伫海底啊。那直接拉就可以。对呀，我就说直接拉就可以，因为那一天，对，就是这样拉。你看，直接这样拉就可以，转一下拉。最近差多少就啊，这样袂哈，这边不行。臭多少钱多？无，今臭多几百。以前臭度才叫多哎，没有啦，那是最少哎，这样子算很少了。你有钓遐多只啊？啊，生顺旧啊。好吃哦。啊，那是毛贼啊。那我这金丝就卖啊。哇，这个漂亮。哦，这颗漂亮。今麦拢你放两啊，今麦要食，今麦上好食啊，不会足足啦。热天臭多少钱就足足。这差不多过一个，应该没干一个。鱼摆。对啊。今天钓的臭度都是鱼摆。公的。都是公的臭度。都钓公的啦。那我都今天全部钓公的臭度哦，然后这个是黑达。黑达干。黑达的干。肉乳沟就是不一样啦。乳沟深深，臭度一升。